朋友们，第一批包子已经蒸上了，蒸的不多，因为外面正在下雨呢。这雨昨天夜里就在下了，还起了大风，电线都给吹断了，夜里还停了电，电工也是在连夜抢修。早上4点多起来的时候，电正好来了，也没耽误我们干活。真的是辛苦几位电工了。这天又是下雨又是起风，我们估算今天的客人肯定会来晚一点，所以包子呢也没蒸那么早。等了将近半个多小时，雨停了之后，今天的第一位客人才来了，后面又来了几位客人。雨停了之后，我估计客人会陆陆续续的就要过来了。现在外面就剩7屉包子，我得赶紧包包子了。昨天过来的10几位四川的朋友说今天还会过来，我担心他们会突然杀过来，所以以最快的速度凑上了15屉包子给蒸上了。刚蒸上就来了一位老客户，每次来他都是3屉包子1碗蛋汤，今天不喝蛋汤，3屉包子全部打包带走了。15屉包子马上就要蒸好了，我们俩也准备再包下一批。虽然雨停了吧，但是感觉好像不太尽人意啊，客流量还是很少，隔个3、4分钟就来一位客人，也都是只要1屉，量跟不上去。施工车辆也过来了，外面估计开始已经动工了，路口可能也已经封起来了，生意肯定是没有太多的指望了。但是没关系，再差也不会像5一前那么差了。胡大帅的胆子还是大的，一次性让我包了27屉出来了，直接给蒸上吧，因为待会儿就是上学高峰期了，还有四川的朋友没过来呢，这27屉应该不会错的。哟，好久不见，小伙子。下面还一样。哦，好。没人吃吗？最后的一个就是这样的。来一会儿。今天的上学高峰期人也不多呀，但是在预料之中。这边的小剂子也摘好了，按今天的状况，外面的包子还是挺多的，不用那么着急。案板上的小剂子也需要发一会儿，等我把早饭吃完了，估计也就可以包了。四川的几位客人过来了，外面还有2位没进来。胡大帅有点着急了，赶紧催我喝完，过了2口就甩给胡大帅了。我得赶紧包包子，其他的就交给他吧。你手里啊，你看他摸啊，来这两包。这个你们吃吗？这刚蒸好的。你要稍微等一下，我大概过来。刚下去一波客人，外面的包子也不多了，这不又干进来3位，胡大帅赶紧再蒸上一批，我这边还有3碗鸡蛋汤没打呢。为了赶这一批包子，已经让这位客人等了10几分钟了。蒸好的包子就3屉了，外面刚蒸上的包子还有2、3分钟就好了，赶紧把家里的碗筷给收拾一下。刚收拾完，包子也蒸好了，上班的朋友们也过来了。正在为这几位客人打汤的时候，过来通知说一会儿就要来铺沥青，车辆尽量不要停在马路上了。这门口一动工，客人就不会多了。这里是所有的面了，包完可以凑上24屉，已经过了8点半，零零散散的卖到11点，差不多了吧。